看什么？看你长得帅不帅？我又没在上面，我在下面。你看你这样子，我在上面吗？我又没在天上。你又会开车，又会跑业务，然后呢，又是大学生，又有技术，关键是，对，又有技术，你怎么就找了我一个就是农村的嘞？农村小个的，是对吧？呀，怎么就会找我嘞？我曾经想过找一个什么呢？身高1.6米就够了，还有呢？学历呢？体重90，学历呢？学历无所谓。那意思是没读过书也可以吗？学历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素质要好点，长相呢？不能说动动他妈的什么的，长相呢？长相啊，长相一般就可以了，能什么叫够一般？一般就是比那个什么叫什么罗玉凤好看一点就可以了。你要去哪里，我扶你。我进里面看一下，哎呀，我也去啊。我问你，你刚开始媒婆介绍我给你认识的时候，你也没问她，就说这个女孩子文凭怎么样，然后长相怎么样，身高怎么样，文化怎么样，也没有问这些啊，没问，然后就说家庭怎么样，他没跟我说，怎么他让样？我找你自己了解啊。那你怎么就来了？稀里糊涂的就来了呀，稀里糊涂的，意思是后悔了是吗？你找我，你稀里糊涂就再来找你了。那意思是你找我，你亏了是吧？不是说亏不亏，这个都是相互的，都是利益都是相互的，没有什么谁亏待谁，也不是说亏不亏的。我跟你没有存在利益关系，没有利益，我们两个又没有就是合伙养鸡养鸭，没有合伙做生意。只能说合适呢就在一起，不合适呢就说做朋友看缘分。那我问你，如果我们两个真的没有缘分，做成男女朋友，你会不会就说还，跟现在一样，就说正常联系啊这些做朋友呢？会不会？可以呀，会呀，会呀。做个朋友又没啥呀，又不是男女朋友。我是无所谓的，我觉得做不了情人真的做朋友挺好的，多一个朋友多条活路，是不是？但在你的角度，你的想法我就不知道了。那就看我以后嘞。以后如果说我找到那个女朋友了，如果说不合适，那就不合适呗。如果以后嘞？找到那个女朋友，新的女朋友了。如果她不在意，我跟你联系的话，那就可以。如果她在意，说："哎呀，你要把那个谁谁谁，我断绝关系，断绝联系。"那我就，那你会不会听他的？那我肯定有自己的一主见呢。就说你会不会听他的？尽量的满足嘛。我的话，我是没有要求你去，不跟这个联系，不跟那个联系，这个删除，那个删除，我没有，因为我知道我没，第一个我没有资格，第二个呢，我也不是你什么人，所以说没有要求去做这些。以后结了婚，我也不会，因为每个人都会有，就是说异性朋友啥的，是不是？是的，所以说，尽量的就是做好自己的事情就好了，不要沾花惹草什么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就不知是不是？道了，我就不知道你了，沾不沾花，惹不惹草了。你要不要摘个这个，真的回去炒，给你妈炒。你帮我摘啊，可以啊，我抱你上去，你帮我摘。我不用你抱，啊，来算来了，来来，我不帮用你。抱，过来摘，一起摘，麻太烦你高了，了。太高了。